爱你不会的模样。之前呢，我和小小合作了一首歌，叫做《每分每秒每天》，那家伙那真是好评如潮。有的问我知不知道西伯利亚在哪，说那就是我调跑去的地方。我看其他人发新歌，下面留言都是哥哥好帅，而我发一个新歌，评论高赞是哥哥好憨，我谢谢你哦。还有的网友看到我的腹肌照就说是内娱卷王，还行浅炫一下吗？我记得你唱过一首情歌，全篇都在跟一个人示爱，喜欢你，呼呼，爱你，呼呼。那不是一个人名，不管他是不是一个名字，这首歌都被你唱到了下架。我在 KTV 里面搜索爱你呜呼，根本搜不出来。那叫好喜欢你，活谢谢你，小小。不客气。我好喜欢你呜呼，爱你呜呼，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